大雪，至此而雪盛。太阳到达黄经255度，北半球来到冬天的第三个节气，天气更加寒冷，万物闭藏，阳入于阴，正是滋阴补血的好时节。四物汤出自宋代官修医书《太平惠民合剂局方》。方中包含熟地黄、白芍、当归、川芎四味药材，故名四物汤。准备少许猪肉，用姜丝、料酒腌制20分钟，去除腥味。20分钟到，除去血水，随后支起汤锅，将药材和肉一起下锅炖煮。煮开后再炖一个小时，熟地黄是滋阴补血、养肝肾的名药，色黑如漆，味甘如饴，是由生地黄经过黄酒浸润，再经酒蒸酒晒后制成。白芍由芍药的根切片后焖润制成，酸甘至柔，养血敛阴。当归性甘温，味辛香，补血养肝，又可活血。川芎辛温香燥，为血中之气药，行气活血，可通达全身络脉，还可祛风止痛。1小时到，汤成，入少许盐调味。俗话说，春夏养阳，秋冬养阴。四物汤原方中四味药的药量取等份，本汤中熟地剂量加倍，可增强滋补阴血的力量，适合有心悸失眠、头晕目眩、面色淡白等血虚表现的人服用。大雪时节，一起滋阴养血。